呦呦，是鲁特，今天准备来去追星啦。去年年底由伊摩多以及 Gas Gas 台湾主办，感谢他们排除万难，邀请到零到极限硬耐力大神来到台湾进行两天一夜的见面会，刚好小弟有这个荣幸可以参加，并且在旁边完整记录这整个过程。这部影片就来看看世界级的冠军车手到底是怎么训练，然后起爆台湾领道的。首先，我相信如果你从来没有接触过领道，那这位车手的名字你应该会觉得很陌生。但是如果你曾经在各个影音平台上搜寻过 Enduro 或者是越野赛事，那这个人可能你不会知道他的名字，但是你一定看过他骑车。这位笑起来超级慈祥的车手 Jarvis， 英国人，今年48岁了，目前仍然活跃在各大世界级的赛事中，赢过7次 Red Bull 罗马尼亚极限硬耐力赛。5次厄兹伯格矿山赛，4次红牛地狱门，6次红牛海天赛。4次非洲乌吉赛，除了这些从影片上看就很恐怖的赛事之外，他还赢下了很多高阶的赛事，再讲下去怕又是一个小时的影片。总而言之， Jarvis 就是硬耐力界的 Michael Jordan， 所以在有生之年能看到本人一眼，机会真的非常难得啊。所以这一趟除了是我们的追星之旅，从教我们骑车的硬耐力前辈们脸上的表情就知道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很兴奋啦。千辛万苦从台中运过来，就一下就坏掉了。是2016年跟他的合照，终于等到了今天，结果刚刚被鲁特踩破了。屁啊，不是我好不好？你自己把它弄破的。要放哪里、啊？冠军今天有什么话想对偶像说吗？第二次见面啊？第二次见面啊？第一次在哪里？干爹带我去罗马尼亚，他有在那边表演。表演？当然是兴奋啊，他当然是希望可以学到，不要说学到了，我们观察一下人家是怎么骑车。观察一下他怎么。对。可是你网络上不就也看得到？跟现场不一样啊，不是影片就能够那么清楚。哦，对啦，对对对对，现场看毕竟跟网络上看还是不一样。就跟看 A 片。偶像，看他偶像，对啊，明年你也是跟他罗马尼亚一起跑哎、欸。等一下，我们看偶像怎么表演。到一半说我会出去哦、喔，出去拍手。我以为是看他骑看不下去了，下去自己下去骑。怎么可能？他是偶像中的偶像哎、欸。对啊，看得出来你很兴奋哎、欸。就要见偶像了。而这一次的见面会一共是2天1夜的时间。第一天 ，Jarvis 会来到现场和所有粉丝朋友们互动。第二天则是有一场 Jarvis 的硬耐力教学课程，除了很感谢伊摩多的阿任老板以及 Gas Gas 台湾的陈龙老板之外，这次也要感谢这超过30位前辈车友。对我来说，他们已经算是我硬耐力的老师了，但是他们还是很愿意精进自我，向世界级的选手学习，真的很不简单啊。在等待今天主角来到现场之前，我想要先介绍一下这一次见面会由伊摩多阿任老板提供的场地。伊摩多在台北提供了多样的人生布品，品项从 MTB 零到越野到公路旅游的各式骑士布品都有，而我和珍珍身上的车衣车裤以及安全帽也都是在这边购买的。
大家如果想要选购越野人生布品，也可以到这边逛一逛。相信身为骑士的你，一定可以买到心满意足的。在这里稍微看了一下布品，我最后还是忍住了，只买了一件车衣啦。今天的主角 Jarvis 也来到了现场。自从他下车开始，现场的欢呼声就没有停过，真的很嗨啊！而第一眼看到他，我觉得他真的非常有亲和力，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下车不是马上往场地里面走，而是先跟在场的每一位粉丝握手致谢，最后还是被工作人员请进会场换车衣车裤的。换上了车衣车裤车靴之后 ，Jarvis 就像是变身成了超级赛亚人一样。戴上安全帽后，已经看不到他慈祥的笑容，取而代之的是安全帽底下认真稳重的脸，以及那身后扎实的基本功。最高难度的慢速孤轮，在纽泽西护栏的一半直接平衡烧胎，最后再一路从门口直接骑到二楼的仓库，所有的动作一气呵成。重点是从现场的排气声听起来，它的油门还有离合刹车掌控的真的非常的完美，没有任何多余的动作，排气管声音的节奏也非常的明确，不愧是世界级的选手，偶像啦。而虽然在这次见面会之前，我已经从 YouTube 上看他骑车的影片看了无数次了，但是从现场看还是远比从 YouTube 影片上看还要更让人热血沸腾。就跟看 A 片。欣赏完 Jarvis 惊人的控车能力后，接下来就是与现场各位粉丝的互动 Q&A 时间以及拍照签名。那我想请问一下，就是你平常怎么样训练关于 inline 的技巧？Yeah, hard enduro, you know, it's a physical sport, obviously, so all-round fitness is important, but, you know, the skills, so many different types of skills to learn as well, so it's a lot of variation in the sport. 那陈上提就是如果那你对于身体训练的计划就是怎么样去做，有没有方法可以跟我分享？Physically, so you know, 48 years old, I have to rest a lot as well, but training hard. 他开玩笑说，他48岁，他有很多体能训练要做。你对于有先加入inline力世界的这些车友，你有什么建议 ？Yeah, you know anybody that wants to start the sport, you know, start in a safe way, get some you know, good techniques, learn the techniques, ride safely is the main thing, get all the good equipment, and then you know, progress from there. Go start with racing if you like, or just ride for fun. But the main thing is have fun, ride safe.我记得他好像在2021年的马尼亚期间，他的右边的前十字韧带好像有受伤，然后我蛮好奇他是怎么重回场上的，然后还保持每一等的水准这样子。Yeah, injuries, you know, unfortunately, a part of the sport, you know, there's some danger involved. So, you know, I've been riding 38 years, and you know, I've had my fair share of injuries, two knees.But you know, we reduce the chance of injury as much as we can. But you know, just to recover from an injury, you've just got to work hard and do the recovery and just get back to the fitness and confidence. But if you know, if you start with good fitness, you can recover quicker from injuries. 我想请问一下，要加入 Jarvis Racing Team 需要什么条件？台湾会有人
有机会可以参加这个 team 吗？ To be in the Jarvis Racing Team, you can either have a lot of talent, win some races, or you can pay me a lot of money. 他说，除非你有非常天赋异禀的能力，要不然就是付他很多钱。I do like to give opportunities, you know, we do the race support of any races in Europe, so, you know, people come in there, you want to try help. Yeah, the job is race support and my place in Spain, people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come and learn, really ride, see different countries. The job is Signature Tours, jarvissignaturetours.com. With your head on my chest, I hope you don't mind.If I say that I love you Every day another I do Cause you know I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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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do Do, do, I do 他不要 No, no No, no, no 我刚好不容易真的拍照结果闭眼睛我刚刚排了好久，在现场签名签了超过两个小时之后，接着我们也准备去吃午餐了。刚才贾维斯给我他的电话，我现在想给大家看，但是我不能给大家看，邀请我去骑车。刚才我跟他自我介绍，我们是做影片的，台湾的小小影片创作者。可是我觉得他人其实还蛮 nice 的，因为不是那种不理你的，就是他还可以给你反馈，然后。说什么哦很好啊，然后怎样的写的怎样？只是呢，小弟的英文真的是太烂了，我讲到一半我突然词穷，不知道跟他讲什么，气氛一度有点尴尬。可是后来呢，反正就一直跟他说谢谢了，然后跟他说我是他的粉丝，然后希望下次有机会可以跟他骑车，所以下次说不定我们就在西班牙跟贾维斯见面。这一次阿任老板以及接待的团队真的非常的用心，挑了大稻埕的在地庙口美食，让 Jarvis 体会一下正统的台湾小吃。Different food, the shark. Yeah, oh yeah. So many different foods. Yeah. Seafood. We have the meat, and I don't know what this is. Shark. Really? Everyone number one. World number one. World number one. Yeah. Best food in the world. Yeah. 这不知道怎么翻译耶。花洞哦，石花洞。Stone flower Jerry. Stone flower Jerry. It's kind of a Jerry. It's kind of a Jerry. Yeah. I think he's doing the better. 我原本不知道石花洞什么，你这样一翻译，我忽然都了解了。对，对不对？对不对？我英文都听得懂。对对对。How's the taste? Doesn't taste much. 没什么味道。对，没什么味道。Bit of sugar in it. Yeah, bit of sugar.我们要让他体验一下台湾的传统垃圾，到时候我们传统垃圾，传统垃圾是个啊，不是，就他是在讲你，对，垃圾人，感觉你们帮他排的行程，他非常满意。我觉得我们就是要找一点台湾特色，我们待会还要让他求个平安符，哦，求个平安，对对对，我觉得这就很有台湾味道，很有意义，对，很赞。你刚刚介绍他吃台湾各地小吃美食嘛？对，他好像不敢吃内脏。对他不敢吃内脏，等下一直攻击内脏，他的弱点对用内脏攻击他，机会就来了。你看他去上厕所，上厕所了，他去上厕所。吃完饭之后，还让 Jarvis 在庙里添香油钱，顺便求了一个平安符。而我在旁边记录的同时，我感觉得到他对于台湾庙宇文化有着浓厚的兴趣。手机。基本上就是从头录到尾啦。You got from the wrong way. Yeah. 虎口了。If you come out, you can go back in. You still have the same amount of love. Maybe you need to back. 哇，他现学现卖耶。I saved your life. Saved your life. 他说他救了你。吃完午餐之后就是休息时间啦。趁着空档，我们到大稻埕附近走走，找了间咖啡厅坐下来抬杠，顺便听听前辈分享他出国比赛的经验。这些人没什么好比，一直在比手指头。没有，因为他西方人，他手指本来就比较粗，骨骼比较粗啊。你想要看人家哪里？我想要看人家的手掌。手掌？听说骑得很厉害的手掌，全部都会长茧，尤其是这里离合器这里。刹车这里啊，因为一直都会长茧。那你有长吗？来看一下，完全没有哎、欸，没有在骑车啊，细皮嫩肉的，我操，那么硬哦、喔。其实我不太会骑车，拍谁？那还这么嚣张？靠嘴巴怎样？靠嘴巴靠。等一下，我们去看假神的手掌。
Jarvis 的手掌，骑到变这样太猛了。有很多我穿过的 ，Crazy， 这里啊，嗯，这边也是有几个，哇，好奇，哇，太大。吃完晚餐之后，我们送给 Jarvis 自制的毛巾，也祝福他在未来的赛事可以顺心。结束了第一天的行程，接着就来到第二天的重头戏了。把装备穿上之后，我们也开始今天的教学课程。走走走，排队了，哎，仪式感的仪式感，有，我们现在在中坑，龟山的中坑，台湾最厉害的场地都在这边，假神的那个亲自教学活动，今天有期待学到什么东西？有，还是今天是来看表演的？都有，希望也可以学到东西，一定可以的。哎，冠军应该就不用学东西了吧？他是来踢台的。我们越野界神级的殿堂，越野界的迈克乔丹，还有李香赫，超强，对，超强。来就是嘣嘣嘣，我们坑哥说的、啊，坑哥二档油门不要毁嘛，啊，没有，我昨天都没有看到他二档油门，还有烧胎的时候有二档油门不要毁，二档油门。可是我们今天是来学的最高境界，最高境界。教学一开始，首先 Jarvis 第一句话开门见山就强调了基本功的重要性。所以在一开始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一种暴力开局啊，反而是看到前辈们开始做起了基本功绕八以及进阶绕八。太大声了，从绕八进阶绕八开始，接下来的动作循序渐进。而因为我实在是太轻手了，这些动作基本上我应该只有绕八做得出来，而且还是快速的绕八。在这些基本功中，最让我印象深刻的就是之前看比赛的时候，他在赛前都会做的热身动作，熄火、原地浮头，现场看真的爽啊！对，这是最终的目的。看似简单的动作，其实真的超级难的，做个几次。汗基本上就会流出来了。都是手、脚、膝盖。刚刚有说，直上直下，不要抬，直上直下。第一点。什么四级啊？要撑下去啊！教你。来这，就想这样下去的。Little bit more force。来啊！来，等一下我练一下，十年后就可以完成这个动作。时间的问题而已啦，时间问题而已啦，一定可以练得好的。课程的上半部，最后用障碍来让学员练习。除了小型障碍，还有这个大的水泥水管石阶。上午场的教学结束之后，接下来就是午餐时间。这边我也把全身的家当拿出来给 Jarvis 签名，从水袋包到安全帽，能签的就全部给他签一签啦。下午场就是 Jarvis 进入中坑起爆领道的时候了，而豪猪兄也把我们的特纳赛载了上来，准备跟他一起骑车。
说是跟他一起骑车啦，但是自从出发之后，我大概只看过他两次而已。这是我第一次来到中坑，不过这次的心思呢，全部都放在这位世界级的选手身上。Jarvis， 他冲的这几个坡，我连用走的都很难走下去，基本上可能都超过70度啦。在这个过程中，他也有提到台湾某些坡，如果对应到 Red Bull 罗马尼亚极限硬耐力赛，已经是金主的坡了，所以骑到最后他也玩上瘾了，还试着用一二档来回冲每一个坡。最后骑完车回到了停车场，时间已经来到了晚上。This will be the end of the Jarvis Clinic Taiwan and the Taiwan Tour.What's your thought and what's your feedback for us? Yeah, it's been an incredible day. So, yeah, we went to the shop yesterday. Incredible enthusiasm, lots of people. And today, the level, I think, above average, what I see around the world. So, lots of potential. I could see the progress. And then this afternoon, the Gnarly Hill climb. You've got a fantastic bit of land here to practice close to the city. So, it's perfect. Do you want to say something to the...Hard enduro riders in Taiwan? You know, hard enduro riders in Taiwan, you know, just you know, keep training, keep having fun. You've got some good places to ride here, fantastic country. Hope to come back here more. Yeah, more, I'll come back more time, see more of Taiwan. Thank you, Jarvis. 完成我自己的梦想，也完成大家的梦想。大概五六年前，其实我们大家应该说我们龟山的了，大家有时候我们骑车闲聊，就说这个我们贾维斯来骑，一定一次就上了。想不到真的有一天贾维斯真的来了，真的上了，还真的一次就上了。我搞了很久嘞。经过这次他骑之后，我就知道吕教练开的坡真的是很棒，世界国际级的，有到水准了，有到水准级了。很感谢老板，喂喂喂，对大家很一模多，大家多多支持安坑店，还有安坑店。我们其实这一次会成型跟守文哥有关系。其实我都不叫他守文哥，我叫他成龙大哥。成龙大哥，大家都很多人都。杰克逊，很感谢，很感谢老板，谢谢，因为大家的梦想，真的是真的，我们也希望他来，谢谢你们，感谢，感谢你们，辛苦了，谢谢，谢谢，谢谢。要把一位世界级的车手请来台湾教学，真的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甚至很多在荧幕后的前辈都是凭着一股热血，完全不求回报在做这些事。这一次追星，真的很感谢他们无偿的付出。而我相信，虽然这是第一次，但是之后。一定会有更多世界级的车手来到台湾骑车的。
好啦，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哦。如果看完这部影片喜欢这部影片的话呢，不要忘了在影片下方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哦。我是鲁特，我们下次见喽，拜拜。